台湾人民已经用选票做出决定，阮接受败选的事实。咱的家，我们在这里要恭喜马英九先生跟萧万长先生。很遗憾，民主进步党这一次的表现不如预期。我们辜负了人民的期待，在此我应该也愿意负起最大的责任。我在这也要呼吁民主进步党的支持者冷静面对这样的结果。民主包括结果，也包括过程。过程难免有争议，但是我们接受，不要再有抗争，让我们的社会非常迅速的能够修补因为选举所留下来的裂痕，让我们的人民能够很快的生活在爱与信任的环境里面。我们选举失败了，但是我们还有更重要的任务，就是祖先留下来的民主的火种不能熄灭，我们要转失望为动力，守护台湾的民主。我相信所有民主进步党的同志都会谦卑反省，但身为候选人，我要承担较大的责任。我除了会兑现对败选的一切承诺外，也将持续守护民主，守护台湾。我的生命属于台湾，舍此无处可弃。这是我个人的挫折，不是台湾主体性的倒退，是民主的结果，不是民主的失败。我要感谢这一次选举过程中辛苦的同志干部还有志工，这一段时间的付出跟辛苦。我不会忘记316局长每一双温暖的手，我们心中的感动，我们将永远保留这样的热爱，爱我们的台湾，爱我们的土地，爱我们的国家。我再次
重申，选举是我个人的失败，不是台湾的失败。今天不要为我哭泣。聚集我们的力量，继续热爱台湾。台湾的发展从来就不是顺风而行，风愈大，咱愈要行。咱们永远甲人民徛做伙，衷心的为台湾祝福。我们相信人民，也相信台湾。再一次，我带领所有的竞选团队的干部，为我们辜负大家的期待，为这一次的败选，深深地向大家表示我的歉意。